对面的获胜的优胜的朋友也一起靠拢。好的，各位朋友，这十位就是我们2016年花了好几个月选出来的，来自同一三位老师所举办的 Uni Girls Junior 的总决赛的总成绩。再次的谢谢所有的参与的朋友，大家辛苦了，谢谢。好，请看前方，谢谢。好，落选的朋友也不要灰心哈、哦，我们再接再厉，大家都还那么年轻，对不对？不像蓝波老 Coco 哎，大家机会都加绝了哦，继续努力哈、哦，在别的舞台发光发热哈、哦。来，请照顾一下中间的摄影机哦。好，好，尤其是我们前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请苏丹总经理也加入我们的合照阵容，跟董事长一起，谢谢，谢谢两位长官。也是我们人生的前辈导师啊、哦，带着我们大家往前冲，带着我们十位女孩踏上完美的演艺旅途，加油！好，我们的直播呢也即将结束哦，谢谢各位守在网路机、网路前面啊收看的所有的亲朋好友，我们也期待这十位女孩能够在统一的带领之下，不管是在球场上，还有更重要是在演艺的旅途上，代言呢、戏剧啊、主持啊，甚至歌唱都有非常。